妈妈们别再给孩子吃合成牛排了，自己在家做鲜嫩多汁，真材实料，吃着才放心。孩子特别喜欢。花20买一块黄瓜条，用刀切成1厘米厚的片子。要想牛排吃起来不发硬，先用叉子插一插，再用刀背敲打。腌制加洋葱、姜丝，1个公鸡蛋，少许淀粉，再来1包黑椒汁，用它炒牛肉、腌牛肉都非常好吃。2颗小苏打，半个猕猴桃，这是腌制牛肉嫩滑不裁到关键。抓匀后腌制2个小时，每次多做一点，放保鲜袋里，随吃随取，特别方便。吃的时候取一块放在锅里煎一煎，煎至2面金黄即可。春天是孩子猛长期，聪明的妈妈千万别错过，要给孩子多吃牛肉。